天在值班，还把门一夜死两心。你个老东西，先做活做不成，吃饭一个能顶俩，想办法再把自己安顿了。好了好了，吃啥吃？穿后啥？什么本事都没有，一天挣100来块钱，想买个包都买不成，这日子没办法过的。我跟你说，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。啊，那是这，你先陪俺哥去值几天去。哎。慧慧，小娃在吗？哎，爸，你咋过来？小娃没在位，你有啥事先跟我说。哎，小娃在没在位，爸在先走。爸，你别着急着，爸，你的是身体还真不舒服。你是这样给小娃打电话，叫他回来。你是这，你先坐到位，我再先坐到位。爸，你咋了？你还跟不舒服的似的。小娃。爸要那个借钱，现在我得这个房子呢。哎，爸，你不是跟老二过着呢吗？你咋都没地方住呢？是吧？现在你妈也走早，你爸这年龄大了，看你年轻人住不到得起，爸要带他自己租个房，自己住。爸，你学的啥话？你把俺弟兄俩拉扯大也不容易，努力多少百年。小时候你能给俺弟兄俩端屎端尿，现在我也能给你端屎端尿。爸，你啥子都不去。爸，就知道咱回，就咱回。将我养大，忘不了一声长叹，半壶老酒。